前最后准备大面积喷洒消毒水，除了桃园、高雄幼儿园延后之外，各级学校还是维持11号开学。校门口还有所谓的家长接送区之外呢，那另外也会针对寒假期间有开放给校外民众使用的公共空间、穿廊、运动设施、洗手台以及厕所的部分。搬开桌椅，一张一张擦拭，校内空间由校方负责盘点物资。北市教育局也再发指引提醒，过去是一校两人确诊才全面停课，现在只要一人感染，无论 Delta 还是 Omicron 都要停实体课14天。每个月一定会有练习，跟家长们跟孩子们去做线上的一个课程的一个演练。然后校园开放的部分，我们配合到2月底之前，我们的操场我们就不让家长再进来使用，或是附近的居民，避免过多接触。连家长入校都规定要打2剂疫苗。双北强调防疫不影响学习，即便有人染疫也一定是停课不停学。包括我们学校的老师，如果没打满2剂，我们都是还是要来做快筛。外面要进来一定要拿小黄卡。至于最重要，里面还有一个中午的营养午餐，不交谈、不共食、不分菜，那用隔板。开学前最后提醒，新北教职员第3剂涵盖率已经突破70%，但鼓励继续冲高。而一般民众符合接种资格，9号开始也能分流预约第22期，把握时间，赶快登记。三立新闻李文胜、曾家轩、SNG 小组综合报道。